我们先打开开关看一下，呀，看一下这个升的电压还是挺高的啊。我们赶紧关掉，我们拧上一个节能灯，然后再试一下，没问题的啊，这个灯可以正常点亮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看到网上有好多师傅们都用几个简单的元件制作一个逆变器，今天啊，咱也制作一个，看看它的功率怎么样。这是一个双12伏的逆变器，我们首先要找一个这样的，初级这边次级，次级这边是3条线，这条黄色是12伏，这儿又一条是12伏，这是双12伏输出的这个是。然后我们再需要另外2个元件，就是一个开关3极管，4个整流2极管。这个3极管的型号是13007，它的最高耐压值是700伏，电流最大是8安，4个EN4007的整流2极管。我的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，也是用的元件比较少。我们先把这4个整流2极管给它串联接起来，就这样串联就可以了。负极对正极，然后负极对正极，这儿一样，负极对正极。然后我们就开始焊接这个开关管，我们把这开关管焊接在这个变压器上面。我们看一下变压器3条线，开关管中间这条极电极这条线，我们焊在变压器的最右边这条线上面。然后我们拿出来这个整流2极管，整流2极管的负极接在变压器的最左边这条线上面，然后3极管的这一头我们接在开关管的极极上面，然后我们在变压器中间这条线上面接一条红色的正极输入线，在3极管的发射极我们接一个负极输入线，接好以后就这样的，非常简单。我们在变压器的初级部分接一个灯口，我们等会儿可以直接上去接灯泡了就。然后我们在这边，我这儿接了一个小开关，不用开关的话也是可以的。然后我们在这儿接一节18650电池，负极接在这个位置，正极接在这个红色的上面。好了，这个已经就制好了，制作好了，非常简单，是吧？我们现在通上电来看一下，看这个高压看着还是挺高的啊，一直在打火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现在给它接一个15瓦的节能灯，然后看一下它的亮度怎么样。我们打开开关，已经亮了，看这个亮度啊，一般，不算特别的亮。我感觉还是这个功率问题啊，输出的功率比较小一点，感觉还是。我刚才开了大概有多半分钟吧，我摸一下这个开关3极管有点发热了就。然后我们用个100瓦的灯泡，白纸灯泡试一下能不能点亮。我们再开下开关，然后这个灯根本都一点不亮啊，没有任何反应。看来是这个功率确实特别小，连这个灯泡就带不起来。我们看啊，就是通过简单的3个元件制作一个升压电路，虽说能升到220的电，不过这个意义不是特别大啊。我们就是只是玩一下还可以，如果家用的话是肯定什么都用不了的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视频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